现在很多球迷都感叹世界杯就是门将展示自己能力的最好舞台。之前在韩国都名不经传的赵贤佑，凭借在俄罗斯世界杯出色表现，已经吸引了全世界球迷和欧洲球队的关注，这让很多中国门将也非常羡慕。像曾诚、王大雷、严俊凌都希望能代表国足出战世界杯。曾诚是国足曾经的一号门将，他在世俱杯上都有非常不错的发挥，唯一遗憾的是没有代表国字号球队在世界大赛表现过自己。之前在05年世青赛和08年北京奥运会，曾诚都是因为伤和其他原因没能代表85国青队出战。31岁的曾诚仍希望自己能代表国足出战卡塔尔世界杯，作为曾诚来说，能在世界杯展现自己的能力，这是他从小的职业生涯梦想。2022年卡塔尔世界杯，这就是曾诚最后一次为世界杯奋力一搏的机会了。因为届时的他已经35岁，所以他倍加珍惜为国出战的每次机会，相信国足能出现在世界杯正赛，曾诚们的表现不会让球迷失望。作为曾诚来说，希望未来能在国足先重返主力门将的位置，因为现在的主力门将已经成为了严俊凌，期待着曾诚未来可以给球迷带来更多精彩发挥，相信他的实力不会让球迷失望。